感觉好像。咱们接着在这趴着得了。我靠！我面前这个草里。哇，牛逼啊 ，KB 啊！哇！我怎么这么牛逼啊！我操！我操！我操！这你妈把老子看死了！我太屌了！我操！我太牛逼了！我操！我操！我太屌了！我跟我面前这个人对视了2秒。之后，在哪？我不知道。看到了，没过来呢。Triple kill. 哎，这是个挂，这好像是个挂，哎，这个好像是个挂，这个人。我来了，什么车啊？哪辆车？在我们脸上？什么脸上？哪有脸？你看到了没有？没有啊，哪里啊？没看到。哪里啊？地上射那边，你知道刚才？凭什么？不就你们俩的车吗？闹鬼了！一个二蹦子，只有你能看到的。我去，那个二蹦子刚才在我身后，你知道吗？然后突然他那个车从我车头上压了一下，我那个车在地上弹了一下，然后他到我前面去了。你为什么这么激动？能不能冷静一点、淡定一点、成熟一点？我操！我操！妈呀！我操！我操！你为什么这么激动？能不能冷静一点、淡定一点、成熟一点？我在楼顶看，这栋有一个。哦，我看到了，在2楼，我看到了。左边、右边？左边。我下来跟你一起打他。算了，不要进去。那他有可能要去救他队友。可以上吧？我操！好吧。顶楼。跟我走。屋顶吗？很残。非常残。死了已经，看被打死了。到他队友了，在我这边。你是怎么做到的？对啊，不是，这是自己人还是敌人啊？老菊，你怎么没看到他？哦，先顶木屋。搜。打呀！还有一个去了。倒了，倒2个，这么穷。这么穷也出来打劫？越穷越打劫啊，很正常。还有两个机包。你见过哪个富人之富二代商业飓风？富人在打仗啊！每年的双11我都被马云打劫，哎，要双12了。然后那个什么大机器后面还有一个，好像是。你先冲。好亏。哎，怎么还有一个在后面？那棵树。这人坏你。哎呀，你能不能别一直挡我？你干嘛是跟我连体婴儿？一定要。打呢？他让我给打倒了，你说我挡你呀？我靠！你不要挡我。我是个伏地魔，完了，起开！没看见。我把敌人杀死了，我却被 KB 杀死了。我操，延迟太高了，我操，在那棵树后面。没想到我的敌人就在我的身边。对，他要扔东西。哎呀，我可能没看见这个人趴下。完了。完了。我们能不能拿得下这个度假村？我感觉有点悬。我他妈的不管能不能，我只要拿下，我不要能不能，好不好？来跟我一起学猫叫。跟我一起，很好，明天会更那个加油，那个什么来着？好，很好，明天会更好。我他妈的以前有个那个，老子以前去那个当服务员的时候，去端盘子的那个时候，5点去，然后5点半开始工作，然后工作到12点，进去5点的时候就开始经理过来，就开始好，很好，明天会更好，加油加油加油的，还鼓
上，我操他妈的，真的傻逼，我操，还好差点他妈没把那个店给点了，我真的是。后来那个香烟自己就倒闭了，我操，真的真实，我操，我他妈的兄弟，我已经跳到落伞了，哎，安全。安全了吗？安全了吗，兄弟？安全了吗？还有人吗？啊，你在干嘛呀？还有人吗？哎，有人刚落地。是我。你他妈刚落地，你在天上飘了那么久。很危险，我他妈的躲一下不行啊！我操啊！哦，我操！哎，我操！快，他补不到！在哪里？房间里！在房间里！ 1楼！我从那边是这。哎，你怎么没了？先把它补了！你妈的！我操！哎呀，兄弟，我听到了很可疑的声音，我没跟你开玩笑。我听到了你的声音。牛皮啊！妈偷我！我操！哦，下面！哇，兄弟，完蛋，我按错键了。真垃圾！他真的快来，别过去！啊！我打你妈！怎么还有雷啊？他他妈捏了！我操！你那个楼有人是吧？妈好像在外面进步。左边不在楼上，2楼。你下来！你他妈听到我说话没有？他在2楼。我那边有人。有人了，他又打不到你。真的是，我真的受不了，急眼的我都要。哎，别去那个城，别进去，那个城底下有 bug， 离这个城远一点。这个地方 bug 巨严重，它可以卡在那个地下面去，你知道吗？哇！咋进去啊？这个，我靠！兄弟，不是吧 What the fuck？ Fuck you！ 真的怎么进去啊？我也不知道。What the 怎么了？ fuck？ 可以进去。谁点你一枪？垃圾，还有这种 bug， 服了！我靠！华少呗，谁点你一枪？这个地方卡到这个 bug 真的我不知道我。不想来这个地方。你拿2把狙？哎呦，拿错了。我靠！在哪儿打的？房顶。我操！我感觉我这边有脚步声啊，不知道是不是你们的，就是黄点这块。有人的。对，把他队友打残了。哦，这边火葬了呗，死了都死。哦呦！慢点！哎！停！放下！哎，哥哥！哎呦我操！哎呦！他妈的！哎呦我操！慢！停！慢！停！哎呦我靠！这个什么都没想到呢。我操！我抢了把1911，我是你哥！我操！我抢了把手枪。这什么车啊？轮胎全没了，这个车。这公交车轮胎也没了，哎，但没一个能开啊。小楼上车友，你别挑那个了，那车轱辘都没光了，都已经。能开就行了，快，要车。来，上车，这前，小学开。他们2个人在里面也是真能躲，我感觉我们能在这个圈里面玩很久。这玩的也太久了，这玩的。但是在吗？你说如果我们成功了，不就玩到了吗？好吧。真有意思，我的天 ！What the fuck？别吧，别呀！
别啊！我被爆头了怎么办？他为什么会打2枪车啊？打着玩玩吧，你看他没接着打下去了，说明只是打着玩。这也太玩玩了，这个也，这来个海绵宝宝那个。1000 years later。2000 years later。来，你干嘛？他怎么了？他在扔枪，扔枪和子弹，他把3级甲给扔了。哎，这个人为什么把3级甲给扔了？不知道啊，我操！哎，你把车倒回来，你把车开回去。这都什么鬼呀、我操！不知道，反正把车开回去。他扔了什么啊？他干嘛还把子弹扔了呀？我靠，什么鬼啊？为什么呀？不对呀，我操，他是什么原理啊？这个人是？对啊，他在想啥呀？什么意思啊？我靠，这人是黄盖，我靠，我们是周瑜。哎，啊，他队友还在楼里吗？我不知道吧？哦，他还有个队友，我操！对，他是击倒的。要不，左边，看到，这。我操！世界真奇妙，我靠，真的。你俩干嘛呢？他非要截图。哎呦，来，咱们仨一起截行吗？带我一个。什么呀？来了，相遇就是缘，好吧？网络一线牵。哎，咱聊聊，走不住了。靠近。像我俩这样。我寻思的这也太甜蜜了，我靠！突然快手化，我靠，遭不住了。的青春。回来了，你回来了，刚刚被打了。哦，感觉真假的？嗯，车被打掉半血。哎，看他人在那个加油站那个马路那边小工厂那边打的。我觉得不可能呀！我操，我车被打了半血，然后我们俩一个没死。这不是很正常的吗？我靠，你没看到那个车上的弹孔吗？没看到啊，哪有弹孔啊？那就不懂了，我是看得到的。不会来骗我吧？骗你什么呀？不会是你撞的吧？你他妈的回头过去看看有没有人好不好？真的是，这算的进圈了。算了，过会儿我看一下 replay 吧。看吧。哦。哦，天哪！算了，过会儿我看一下 replay 吧。叫地主再抢，超值加倍，全得死！告诉你什么叫真正的地主王啊！23啊，什么玩意儿？我操你妈，出王了！我操你妈，有病是吧？打这个这么玩游戏了，你妈急了，我都没反应过来，我操，出王了！我操你妈，开局给人家1枪秒了，真的烦。